好，欢迎来到我的后院，这是第3章的最后一关啊，是在我们的后院进行这个挑战。哇塞，这是一个传送带关啊，我们需要从传送带上拿这个植物，然后呢来对战我们面前的僵尸。哇，上来就出现这么多的僵尸，我们先不动啊，咱们先看看这个情况啊，看一会儿刷出来的这个植物什么样。现在的这些植物显然还对抗不了他们。水伤我们先把睡莲啊种上，省得一会儿费劲是吧？第4咱们最后放啊。这儿我们先来一个矮倭瓜啊，搞定这个前方的僵尸。哇塞，怎么不刷这个地上的东西啊？缠绕海藻，这全是水上的东西啊！哎，这儿有个3线豌豆，哎呀，现在不能放了啊！3线我们放在这儿吧。这儿放一个火炬树桩啊，我们在这儿再放一个3线豌豆，然后这儿放一个火爆辣椒，这儿放一个高坚果，让它啃一会儿啊，给我们节省一些的时间。这儿再加一个3线豌豆。这儿放一个高坚果，再放3线豌豆。这儿加呢火炬树桩，这边呢继续放火爆辣椒。哎，我们就缓过神来了啊！前期呢我们折掉了一个小推车啊，但是可以给我们争取非常多的时间。继续放3线啊，这关给我们全是3线豌豆啊，很慷慨啊。这儿矮倭瓜做死这个，睡莲继续。第4我们先不用啊，因为一会儿呢有可能会出现雪橇车僵尸，我们来对付它使用。这儿我们来个矮倭瓜做死这个铁桶，再来3线豌豆，这边我们加一些第4吧。对这个僵尸进行一个持续的攻击是吧？第4也可以刺人啊。这边我们放火爆辣椒。好，这是第2波僵尸来袭啊！我们还在继续给我们这个3线豌豆啊，3线豌豆是非常好用的。好，出现了海豚僵尸，这个时候需要的是高坚果和火爆辣椒，火爆辣椒可以迅速的把它给搞定啊，搞死。然后这边放一个矮倭瓜。做死他！哎，直接给炸死了，挺好。最下面又出现了，也是给他炸死了。这儿搁个缠绕水草，这儿搁一些矮倭瓜吗？不需要。又出现了潜水僵尸，继续放这个3线豌豆，这儿放一个高坚果，这样我们水上呢就高枕无忧了。继续3线，搁火爆辣椒，快速解决一下。哎，没有可解决的了，爽，就是这么 easy， 就是这么简单。这儿来个矮倭瓜，做一下这俩。来，继续，火炬树桩继续放，3线豌豆继续放，火爆辣椒来一个。缠绕水草我们放一个啊，上面竟然出现了雪橇车僵尸，来，火爆辣椒直接给你炸掉。继续3线，睡莲，这是第3波挑战来袭了啊！哇塞，全是3线豌豆，看起来太壮观了。来，再来个高坚果，3线豌豆。哇，这满屏幕的火球，看着简直太过瘾了啊！继续火炬树桩，挖掉一个3线啊，放一个火炬，火炬比3线的价值要大啊。最下面出现了一个
这个雪橇车僵尸啊爆炸了，因为我们有火嘛，火是克这个雪的嘛。又出现了一个，哎呦我的天，怎么能出这么多的雪橇车呢？给了我们一个钻石啊，太好了！最上面，哎呀，这又出现一个雪橇车，没法办了呢啊！还出现了一个船，刚才啊，爽！继续，又有雪橇车来，搞定！来，我们应该是接近尾声了，我们来看一下最后的僵尸袭击。最后一波应该是非常容易的啊，又有一个雪橇来了啊，然后还有这个雪橇车，我们来个第4扎他一下子啊，把他先给搞定。接下来我们放几个矮倭瓜，最后应该是非常快速就可以扫尾了啊，给了我们大量的钱，哎，简单搞定了，得到全新的植物。我们来看一下什么。海蘑菇可以发射短距离的孢子水生植物。